宋爷，我要来邀功了。从来没有谈恋爱的人在我手里牵手成功，请叫我恋爱小达人。哎，为什么这个功劳能算到他头上？我还没捋过来。我刚才一直在助攻，我跟紫薇说你要怎么表达，然后你不要太着急，然后你一定要告诉对方你没有谈过恋爱，这样子会让对方知道说我要非常珍惜这个女孩子，因为她一直在等待，所以她那番话说得特别好。是的，主要是你助攻的好，今天的晚饭加一块大牌。今天绝对不是来打酱油的。虽然我们的酱油非常重要啊。刚才在这一轮呢，确实大家看到这个男生和我们大多数时候见到来的男嘉宾确实不一样。我们更习惯见到的男生最多的那种话术是什么呢？只要吵架了，不管什么原因，我都跟你道歉，无论你是不是找我，我都会秒回，只要有矛盾都是你对的。他显得特立独行一些。如果浪漫这件事情还是年轻人的共同追求的话，真正的浪漫是什么？在我这个岁数越来越能理解一句话，就是当我们要离开这个世界的时候，无论你这一生是怎样度过的，没有一样东西带着走，金钱、房子、礼物、爱人、子女、荣誉，没有一样带着走，能带走的唯一的东西叫回忆。有请新的四号家庭。啊，这个好酷，这个女生好高啊。大家好，梦爷好，我是新来的四号女嘉宾，我叫张思远，今年23岁了。我呢是一个典型的理科女生，不是很擅长于表达自己。挺好挺好。如果男嘉宾喜欢小动物的话，我就会对你好感倍增，如果你再高一点，那就会更加分哦。大家好，梦爷好，我是思远的妈妈。我对未来的女婿呢有3个要求，第一呢就是要性格好，第二个呢就是要担当，第三个呢就是年龄呢一定要比我女儿大，哪怕是一天也可以。两个人同龄，万一就是这个男生哪怕月份小一点都不行是吧？从我这儿是不行的。其实从我这儿也是不行的，就是我还是观念比较传统一些，就是比较喜欢比自己大一点。那够了那够了。如果一会儿呢我能碰到我心目中的未来女婿，我一定要果断出击，大家支持我们。好，请入座。本嘉宾由真爱网推荐。我这边欢迎。千和好酱油，真爱零添加。有请二号男嘉宾。哦，男嘉宾出来了。好，大家好。这个感觉很活泼，爆炸高，脸肉嘟嘟的，很可爱，很有礼貌的感觉啊。Hello， 孟爷好，各位叔叔阿姨好，我叫杨祖胜，今年24岁，现在在上海工作，我的职业是一个电竞解说。电竞解说，有喜欢打游戏的吗？我是小卤蛋，我是高手，我从来没有打过游戏，我也没打过。哎呦，刚刚有个四号爸爸也爱打游戏，还有哪个家庭的爸爸爱打游戏的？你的专业是把他们吓到了吗？电竞解说其实实际上它和传统的体育解说并没有什么区别。我所解说的项目就是英雄联盟，然后它已经列入了之前的雅加达亚运会。我们的电竞选手其实也跟那些传统的运动员现在其实是一样的。我知道电竞这个行业的发展，但是就是电竞的解说和我们习惯上以前跟篮球足球讲起来也是一样的那个调调吗？哦，我给你演一下吧。你来来来来来，太好了太好了。德罗索，伟大的意大利球员，左后卫，他代表意大利足球的传永远传统。卡比尼、马尔蒂尼在这一刻灵魂附体。德罗索，他不是一个人在战斗，他不是一个人，不是一个人。哎，这个不错，这个不错，好专业啊！认真的男人还是很帅的，还挺有魅力的。三号，男嘉宾你好。你这个职业对我们来说又是一个比较新鲜的职业，我就是特别的喜欢那个你刚才说话这个特别有朝气这种感觉，你们可以多关注一下我们三号女嘉宾。
干嘛一直拿着我老公啊？搞得像我老公要跟他配对似的。四号。我想问一下男嘉宾，你的业余生活呢，是不是也需要玩游戏啊？因为我玩游戏就是小白，因为我玩那个连连看，只玩连连看。我妈妈玩糖果传奇。就是我的业余生活的话，比如说我下了班，我是比较喜欢就自己待着，就看书跟健身可能多一点吧。我替他们问一个他们想问不好意思问的问题。嗯，收入还。我自己现在还 OK 吧，还可以，还可以。今年交税交了十几万。觉得男朋友是电竞解说的优点在哪里？就是能说会道一点。他的工作圈子里都是男生，比较踏实。对对对。缺点在哪里？别的男生一玩你可以制止，但是他一玩他说这是我工作，制止不了，有道理。而且对于不玩游戏的女生来说可能没有共同语言。对， ABC 汉方纯棉，养护有方，有爱更健康。好，来看短片。这是我在游戏世界里闯荡的第3576天。哇，3000多，将近10年。解说过400多场比赛。哦，帅帅帅呀、啊！头号玩家的那种。熬过无数的夜，付出诸多的心血，见证夺冠，也陪伴失利。游戏一直是我的生活补给，是我最简单的快乐之源。我是一名腾讯游戏解说。赢了呀，我去看到队友，这是。游戏和人生都一样。每一次都要拼尽全力，每一步都要坚定不移。我想用3年时间做到行业巅峰，完成心中的梦想。我喜欢有目标的男生。在游戏世界里游刃有余，但面对爱情的闯关，我却受挫连连。曾经的他一度让我很上头，3天我们就陷入了热恋。3天就陷入了热恋，是不是有些快呀、啊？是的，来得很快。他是个感。曾经的我，恋爱优于一切，会为了爱情放弃难得的工作机会。他曾经还为了爱情放弃工作吗？现在的我，如果一段爱情对于我原本的生活来说不是加分项，那我宁愿不要爱情。那什么对他来说是加分项呀？事业吗？不要问我喜欢什么类型的女生。只要你长相好看，长相好看，颜控，我就可以根据你的性格自我切换。啊，自我切换，那他不就变成一个多面体了吗？碰到谁就换成一面。想成为自由穿梭游戏和现实的人，多希望能有你和我一起打怪升级。本嘉宾由真爱网推荐。我不是很喜欢。片子里边说到你因为有一段恋情放弃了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职位，一个工作，是吧？对。他有点太投入太冲动了。现在回想起来，如果再做一次选择呢？还是一样吧，人没必要为自己已经做过的选择去做任何的反悔。我真不建议一个男的就是把自己完全奉献给一个女的。我也觉得。其实我倒有一个想分享一下我的看法。嗯，不谈后悔不后悔，但是我觉得在恋爱尤其是建立亲密关系的时候，我特别不建议双方要以牺牲一方为前提。我认为我们在形成那种亲密关系的时候，每个人都应该做出最适合自己的选择，而不是为了谁去放弃什么。六号。男嘉宾，请问从你自己的恋爱过程当中自己有什么需要总结的吗？对，这是我想知道的问题。我其实是一个一直会在反省自己的人，尤其是在谈恋爱的时候。我觉得在恋爱里面你不能完全的失掉自我。我有点不理解。我觉得他有一些观念有点自我矛盾。比如说你在一段感情里面全心全意为对方付出，这个对你自己来说可能是一种自我感动，你希望得到对方给予你更多，但是恰恰这时候可能对方给不了你。想想自己谈恋爱之前是什么样子，你期望自己成为一个什么样的人，在恋爱里保持这些，然后在大家一起往前走的过程当中不断地完善彼此。认同你的观点。
就是我觉得他的恋爱观有点自我矛盾，但我觉得是因为他受过伤，所以他很想要，可他又想要保全自我。保全自己。但有一点我可以确定，他是心比较细的男生。对，他应该像好丈夫、好父亲的那种，确实像那种憨憨男孩的那种感觉。所以跟他在一起应该还蛮开心的。对。你好，小杨同志。我想问你，你的父母是做什么的？父母是做什么的？我妈开始了解家庭了。我父母是自己做生意。你父母住在上海吗？没有，我父母住在安徽，安徽合肥。然后我是在上海工作。啊，他也是合肥人，我也是合肥人呢。二号，你好，我们也是安徽合肥人，老乡。我女儿也在上海。哦，这个契合度非常高。对，这个契合度确实非常高。我爱人上台就讲了，找一个高大帅气的也挺适合的，好多东西是审美之笔，真的很适合你，多留意二号。谢谢阿姨，试一试。爸好像对他很满意。你喜欢这种吗？我可以再了解一下。嗯。你好，男嘉宾你好，我看你特别重感情，而且多彩。哇，这是。但我觉得开宇有机会。一号暴动的原因是，其实刚才我心里一直也很挣扎很纠结。那其实在刚才他所有表达的内容当中，哪怕他只有24岁，但我能感受到他的责任和他的担当。我觉得今天我没白来，我想见到的人出现了，我想见到的人出现了。男嘉宾，因为一号开宇，他正是形象好，有型有品有貌有素质有思想的女孩，就像伊能静，外表很甜美，但是却很有思想。我妈妈很喜欢你。二号，小伙子，你每年过年是回合肥过还是在上海？我过年一般回合肥，因为我爸他们都在合肥。在哪个区啊？我们在政务区。很近啊，开车都10分钟。哎呀，缘分。我这是我在吹牛，我女儿啊，在整个合肥，她的舞蹈界是文化课最厉害的，在文化课中，她舞蹈是最厉害的，非常适合你。Cool， 很聪明，你看。一号女生刚报了灯，二号爸爸立刻就问：“过年回不回合肥？”你看，从感情上的距离一下，回不回合肥？哎，可以。我爸爸很喜欢他，但我觉得你不适合。你想他在那儿电竞，在那儿跳舞。对。他现在抬起腿了，他抬起腿了。接下来他举高了，举高了，他劈叉了，他劈叉了。韦梦妍你好，我是3号女嘉宾，能把我的声音公放一下吗？3号的声音放一下。你好男嘉宾，因为我呢也是一个游戏达人，我会比较支持和理解你的工作。然后就是我的爸爸妈妈，你们到底在干什么？怎么不举手不帮我争取一下？我在一直举手。然后男嘉宾可以多留意一下我好吧，我是3号，谢谢。3号也心动了。对，看出来了。举手。5号。啊，男嘉宾你好，就想了解一下你在感情这方面会不会有一些什么就是规划呢？比如说打算谈多久的恋爱，什么时候结婚之类的。因为我自己的预期可能是28左右结婚吧。哦，男嘉宾现在是24岁。对。啊，4年。明白明白，好的。男嘉宾非常优秀，但是我可能觉得两个人的规划还包括这些地域的原因，那我们选择退出，祝福男嘉宾。啊，谢谢。这个方面我还是比较介意的，我姐比较了解我。喂。喂，孟爷爷您好，我是6号女嘉宾，麻烦您把电话转给我爸爸。6号爸爸。哎。爸爸你好，我想请您帮我灭灯，我觉得和男嘉宾不是很合适。
有这么两个点。首先，我更喜欢那种因为你是你而喜欢你，而不是因为你而改变，完全改变自己样子的。还有就是他第一个女友谈了两三年，就为了他做出了很大牺牲，这对于我来说可能稍微有一些急，麻烦您灭下灯吧。男嘉宾，刚才我女儿来电话，就说在你视频当中谈到了一些问题，跟她呢不太合适，啊，但是呢，我看好你，我预祝你找到心仪的另一半。上去没到一盏灯回来，肯定没灭你，因为知道你近。三个女生的基本资料看一下。赵开宇25岁，新零售公司招商总监。张希25岁，科研平台联合创始人。张兆涵23岁，民宿老板。三条短片。都说女儿是父母的小棉袄，我们家开开简直是我们北方冬天里的大貂皮。她上大一的时候，那一年的母亲节，我们收到了一个特别的礼物，就是她寄给我们这个相册，是她打印出来我们以前贴相片。她写道：你就是我前行的方向，我人生的榜样，我一定努力活成你的模样。手写的东西是最珍贵的，开宇留下的一些便条纸我都没有拆掉，因为我常常在这里看书。我抬起头来，仿佛感觉到开宇还在我的身边。我希望开开和他未来的另一半也用这种手写的方式给未来留下美好的回忆。下一条。别看着我爱人平时傻乎乎的，但是他还是个文武双全的人，文能写字。何时相识三月章，花红叶茂复朱章。安身本意与儒家，偏似月雨莫无常。这首诗就是当年他打动我的那首藏头诗。下一条。我一般压力比较大的时候，我就会选择过来骑马，就是感觉马高高的，骑在顶上视野会望得很远，自由洒脱。那马鞍和缰绳我已经为你准备好了，你有勇气和我一起策马奔腾吗？有请一号。本嘉宾由真爱网推荐。男嘉宾也心动了，我觉得。二号开始。男嘉宾你好，从 VCR 就能看出一个你是很有生活热情的人，并且其实蛮巧的，就是我们的家乡是一个地方，然后目前我也在上海发展。但是可能说我有一个心里比较恐慌的点，就是我并不懂电竞行业。我不知道就是你对未来另一半的要求，就是在这方面有没有说一定要了解你的行业。其实我觉得没有吧，因为这个只是我工作的一部分，也只是我生活的一部分，没必要一定大家非要聊游戏而已。谢谢男嘉宾。三号。是这个样子的，男嘉宾，就是你喜欢的也是我喜欢的，你热爱的也是我同样热爱的。因为我也很喜欢打游戏，我也能够理解你对这份事业的。男嘉宾你好，一号小卤蛋请求出战。
刚刚我在第二现场，你说的每一句话，其实都让我有很深的触动。你能感染到我，也能让我感受到你的人格魅力。像二号叔叔刚才说，你们就距离十分钟，但是我在北京能做到心和你没有距离。最后想跟你说一句，刚刚我在第二现场的时候见到你时候的心情，所爱隔山海，山海皆可平，他蹉跎光阴，再见难动情，山海平亦难平，今天请你牵我的手行不行？来看三现场。哦，这是爸爸你好。你好，我是来神助攻的。我去助攻了，姐妹们加油加油加油！我坐这边好了，然后你们两位坐这边。您坐那儿吧，您坐那儿吧，您坐那儿吧，没事。我这个我能跟我偶像同台，一直是我的梦想。谢谢谢谢爸爸。哦，好，我来神预测一下，我觉得一号开宇蛮适合他的。我觉得他可能喜欢的类型是一号，但是我觉得二号更适合他。爸爸说一下二号适合的原因。是因为至少就是我跟他爸都在合肥，另外他们两个都在上海上班嘛。哎，爸爸，你们大人的事你们自己解决。对，儿女有恋爱的自由。对，他们俩更容易在一起沟通和交流。但问题是我们这个环节要做的是他们先要淘汰哪一个。那感觉就是三号了呀。我会选择三号，叔叔呢？三号吧。亲友团建议淘汰三号，你同意吗？谢谢三号。港蓉蒸蛋糕好吃不上火，下面进入港蓉蒸蛋糕提问环节。最后一个问题问两个女生。我这有一颗魔法糖果，吃了它以后可以选择回到过去或者选择去到未来，两位会怎么选？为什么？未来。我是一个不回头的人，我更觉得未来是更重要的。我们没有必要回头去看以前发生的事情，因为已经造就了现在的自己。一号，我会选择过去，因为即使过去的有遗憾、有开心、有快乐，但是有些事是需要改变的。那未来对于我来说是未知的，是我充满希望的。我不希望提前去走到未来。我在想，如果有人问我一个糖回到过去，一个到未来，怎么选呢？过去我不想回去，太穷了。选未来吧，日子也不多了。千和好酱油，真爱零添加。来，要做最后的决定了，你的选择是一号还是二号？我可以。我觉得是开宇。我可以。我觉得是开宇。其实是这样的，在决定之前，我想跟二号家庭的叔叔阿姨说一下，就是你跟我爸的兴趣爱好是蛮像的，他也是那种很喜欢练书法的，然后我们家住的也很近嘛，过年的时候其实是可以回去大家一起聚个餐的，但是我觉得我们可以做很好的朋友。爱的味道一辈子忘不了，有请嘉宾进入阿道夫相爱空间站。他俩真的太般配了。对呀、刚刚问女嘉宾想要回到过去还是未来，其实我自己的答案是留在现在，
因为过去的事情我们没有共同经历过，一切可能从现在才开始。我觉得他给我一种很踏实、很温暖、让我有安全感的感觉。